我现在能好好活着，真是命大啊！刷到一女子模仿网络妙招，去除保温壶里的水垢，将白醋和白糖烧开，倒进保温壶里，大约过了1分钟，当她凑近查看时，砰一声，水壶爆炸了，滚烫的液体直接喷到脸上，脸部被严重烧伤。从科学原理来看，醋和白糖二者混合后不会发生剧烈的化学反应，但是如果你把白糖和醋加热后倒入保温壶，因为保温壶的空间密闭，再加上高温产生的水蒸气和醋与水垢发生产生的二氧化碳，导致压力过大，最终才引发了爆炸。大家一定要谨慎学习网上的教程，注意安全。